却献上，毫无保留放在你的脚前，所有的悔恨，一切的承担，无论苦与乐，都交托给你。主，我献上生命给你，用我一切精力来荣耀你生命。主，我献上一生给你，愿我赞美圣经能成为新生活祭。我献上生命。耶加达基督徒会堂的会友们平安，教会有为会友们提供网络线上崇拜服务。那么我们需要准备些什么呢？请选择你的崇拜时间，并按时跟随，请莫迟到哟。穿着整齐，如同会众要去教会参加崇拜的情况。准备圣经和文具，保持良好的坐姿，并专注于聚会，避免躺着或在家做其他的活动。请私下祈祷，准备心跟随崇拜，积极参加敬拜活动，例如站立、坐下、唱赞美诗，并专心聆听讲道。会友可以透过各堂会的银行账户转账奉献。请参加网络线上崇拜直到结束。家长可以邀请孩子们参加耶加达基督徒会堂线上主日学聚会。崇拜愉快，主耶稣赐福。亲爱的弟兄姐妹们平安 Shalom。 我们敬大家起立，我们进入主耶稣基督诞生前的第一个主日，我们承认我们的帮助是在乎依靠造天地之耶和华的名，他的信实直到永远，
并且不离弃他手所做的工。我们奉圣父、圣子、圣灵的名开始我们的崇拜聚会。我们听琴声，主在圣殿中。诗篇135篇第三节，你们要赞美耶和华，耶和华本为善，要歌颂他的名，因为这是美好的。阿们。我们进入祷告。慈爱的天父，爱我们的救主耶稣基督，谢谢主你的恩典，虽然在病毒猖狂的期间，我们仍然可以在平时上一起来敬拜赞美，来聆听你仆人的训诲。主啊，这是我们众弟兄姐妹的处境，每日过着艰辛的生活，但却使我们更亲近你，依靠你。你曾说，在世上有苦难，但在我里面有平安，因我已经胜了世界。我们唯有生活在主的带领下，才得蒙平安。但愿我们每一位弟兄姐妹都常存感恩的心，时刻仰望创始成终的救主耶稣基督，渡过难关，过着荣耀主的生活，还要恭敬把今日的崇拜聚会全然仰望交托。无论是唱诗、讲道、祷告、奉献，都蒙主的悦纳，众弟兄姐妹得蒙造就。祷告感谢祈求，奉主耶稣基督名求，阿们。请坐。接下来我们一起来唱诗，圣教诗歌第13首，赞美三一。再见独生子为罪人受死，哈利路亚，赞美上帝，哈利路亚，阿们，哈利路亚，赞美上帝，我诚心所愿，赞美主耶稣，因他救赎蒙恩，魔鬼千兵尽消灭，赞美上帝，我诚心所愿。赞美宝辉色，奉主差遣降临，可为开导并照亮，又盼望我心。哈利路亚，赞美上帝，哈利路亚。诚心所愿。接下来我们一起来诵读《使徒信经》，请大家起立。《使徒信经》，我信上帝，全能的父，
创造天地的主，我信我主耶稣基督，上帝的独生子，因圣灵感应，由同真理玛利亚所生，在本丢比拉多手下受难，被钉于十字架，受死埋葬，降在阴间，第三天从死人中复活，升天坐在全能父上帝的右边，将来必从哪里降临审判活人死人。我信圣灵，我信圣而公的教会，我信圣徒相通，我信罪的赦免，我信身体复活，我信永生。阿们。请坐。我们要为两件事情来祷告。我们先用一首诗歌预备我们的心，每一天每一秒。谢上帝的恩典和直到如今的关怀。2020年还有一个月的路程，虽然我们经历了许多挣扎和困难，我们仍然感觉到上帝的手常与我们每一个人同在。感谢上帝给我们坚强的信心，使我们有能力度过。我们一起来开声祷告。慈爱的天父，爱我们的救主耶稣基督，我们要感谢主的恩典，主看顾保守我们直到如今。2020年剩下一个月就将过去，每当我们遇见困难挣扎时，我们都感觉到主你大能的手一直都引领着我们。求主赐我们足够的信心和力量，让我们能度过这一切。感谢祷告祈求，奉主耶稣基督名求，阿们。接下来不久我们要将庆祝圣诞节，上帝如此爱我们，以致他愿意来到这个世界上来拯救我们有罪的人。因此希望我们能借着圣诞节时刻
透过向我们不认识神的人介绍神的爱，使他们相信神，来表达对神的感谢。我们一起来祷告。慈爱的天父，爱我们的救主耶稣基督，再过片时圣诞节将要来临，主耶稣这样的爱我们，愿意来到这个世上拯救我们这些罪人，让我们借此机会向主感恩，把主的大爱介绍给那些还没有相信主的亲戚朋友们认识，带领他们来归向主，带领他们来相信主。感谢祷告祈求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们。接下来是读经，我们打开我们的圣经，马可福音书十二章，我们从41节念到44节。马可福音书十二章41节念到44节。耶稣对银库做主，看众人怎么样投钱入库，有好些财主往里投了若干的钱，有一个穷寡妇来往里投了两个小钱，就是一个大钱。耶稣叫门徒来说，我实在的告诉你们，这穷寡妇投入库里的比众人所投出的更多，因为他们都是自己有余的拿出来投在里头，但这寡妇是自己不足，把她一切养生的都投上了。阿们。接下来是讲道的时间，分享信息的是张永平牧师。我们预备心，我们唱一首诗歌，奉献上好。凡事求善求正，不做竞争，不论行走思想当尽所能，换为耶稣所做都蒙福，恩主有人人全力you
位主内弟兄姐妹、大同工们，大家平安。感谢主，今天我们可以在神的面前有机会透过神的话语，我们可以有彼此见面的机会。我们好久没有见面，但是我们在主里面，我们知道主与我们同在虽然我们住在这样不好的环境里面，但是主应许他与我们同在，直到世界的末了。主耶稣的恩典不但够我们用，并且超过我们所想所求的，并且他应许我们，无论我们在哪里，他都与我们同在，他会加给我们力量，让我们可以面对目前这个新冠肺炎不是的一个灾害。但是我们感谢主，主的恩典，主的能力常常与我们同在。所以今天我们仍然可以靠着主的恩典平安度过每一天让我们坚定我们的信心来靠主。所以今天我们也可以用神的话来彼此劝勉今天我们要思想的题目是心灵的付诸心灵的付诸。我们要看一段的圣经这段圣经在马可福音第十二章，我们从41节念到47节。我们来看这一段的圣经。耶稣对银库做主，看众人怎样投钱入库，有好些财主往里头投了若干的钱，有一个穷寡妇来往里头投了两块小钱，就是一块大钱，一个大钱。耶稣叫门徒来说，我是在告诉你们，在穷寡妇投入库里的比众人投的更多，因为他们都是将自己有余拿出来投在里头，但这寡妇是自己不足，把她一生一切养生的都投上了。我们还没有思想神的话以前，我们先低头祷告。慈悲仁爱天父爱我们的主，我们谢谢你，今天我们可以来到你的面前，用你的话彼此劝勉，因为我们知道你的话就是我们脚前的灯，路上的光。你的话是我们生活的力量，主，我们知道你的话每一句都带能力，所以求真理的圣灵来帮助我们，透过你的话语来教导我们，特别你仆人，求主用你宝血洁净圣灵充满，让他们有属灵智慧能力，可以将你的信息传开，也为着我们每位听你这篇信息的所有同工弟兄姐妹，都可以从其中得到帮助，就是圣灵来帮助我们教导我们，让我们不能听，也把你的话藏在心里，我们可以照着遵行，让我们所行所做的能够永神一人，将一些荣耀都归给你。求主听我们的祷告，奉耶稣基督圣名求的，阿们。弟兄姐妹，我们知道当主耶稣还在世上的时候，他曾经称赞过 三位妇女刚才我们所看的这个马可福音第十二章，我们看见主耶稣称赞这个穷寡妇，她奉献是非常合乎神的心意，并且她前所有奉献，所以在奉献的事情上给我们树立一个很好的榜样。其实神看奉献不看数目的多少，神看是我们奉献的动机，我们奉献在神的面前的存心是怎么样，这是非常重要的。神也不是看我们奉献多少他更是看我们能够在我们留下多少所以在奉献的事上，真的求主教导我们可以从这位穷寡妇的身上，我们可以学到很多宝贵的功课。那么今天我们要从几方面来跟同工弟兄姐妹一同来思想关于这个穷寡妇，她到底为我们留下什么榜样我们知道主耶稣他在世上不但称赞这个穷寡妇奉献的态度，更是我们有看见他也曾称赞过这个迦南的妇人在这个
路加福音第四章里面，在马太福音十五章里面都讲到这个迦南妇人呢，她女儿被鬼附着，后来她主耶稣医治，主耶稣医治她，后来主耶稣称赞那个迦南妇人，她说我在以色列没有看到这样大的信心，所以主耶稣称赞那个迦南的妇人。还有我们也知道主耶稣也称赞这个伯赛尼的玛利亚，玛利亚有一个姐姐叫马大，还有她的弟弟叫拉撒路。我们知道主耶稣两次称赞玛利亚，然后一次是称赞玛利亚，他说他在我身上做了一件美事啊，所以主耶稣因为他把香膏膏在主耶稣身上，主耶稣称赞他。还有第二次主耶稣称赞他是在路加福音第十章那边讲到当主耶稣在他在那里马大要忙着来服侍耶稣，但是玛利亚坐在主耶稣的脚前，那么马大叫他在玛利亚来帮助他。后来主耶稣说马大你为很多的事烦恼，但是不可少的一件事就是你的妹妹选上了上好的福分，是不能赌气的。所以我们看见主耶稣在世的时候曾经称赞过这 三位姐妹哈，就是玛利亚伯加农的玛利亚，还有这个奉献两块小钱的这个穷寡妇，还有迦南的妇女我们能够得到主的称赞是一件非常美好的事情哈。我们知道有一天我们回到天上的时候，主耶稣要评估我们在他世上为他为我们怎么样生活，怎么样侍奉我们要听见主耶稣对我们称赞是又良善又忠心的仆人呢，好像是一个又恶又懒的仆人呢我们要听见主耶稣怎么样评估我们在他面前在世上为他所做的一切事情。但是我们都期望有一天我们要听见主耶稣称赞我们说，好，你又良善又忠心的仆人不是又恶又懒的仆人这是我们期待主耶稣对我们的称赞好，现在我们要从这个穷寡妇奉献两块小钱的这个事件上，我们来学习一些属灵的教导这里告诉我们这是个寡妇寡妇就是她的丈夫已经离开她可能她还年轻的时候，或者她的丈夫离开她。我们知道这是一件人生最痛苦的一件事情在她人生当中所经历的。但是我们看见这个寡妇她虽然称为寡妇但是她认识神，所以她就把神放在她的生命、她的生活、她的家庭里面首位，把神放在首位，这是非常重要的。所以我们每个基督徒也是要像这个寡妇一样，把神放在第一无论我们所做的、我们所想的、我们所做的每件事情，我们又看看我们所做的是不是合乎神的心意，是不是能够讨神的喜悦，是不是能够荣耀神这是非常重要的。所以我们每个基督徒，我们处事为人言这就是这样，我们做什么都要为主而做为主而做。当我们为主而做的时候，我们所做的才有价值，我们感谢神的恩典。所以我们看见当寡妇把神放在第一的时候，她心里面充满喜乐平安，我们感谢神的恩典。今天我们同样蒙属主耶稣的救赎，我们是神的儿女，我们是天国的子民，我们也要把神放在我们生命中、我们的生活中、我们侍奉中的首位。我们无论做什么都要想这件事情能不能讨神的喜悦，我们做这些事情能不能合乎神的心意，我做的事情是不是能够荣耀神，这是非常重要。特别在在圣经告诉我们，在哥林多前书第十章三十一节说，无论我们吃我们喝，无论我做什么，都要为神的荣耀而做，这是非常重要的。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
把神放在首位是非常重要的。还有我们看见这个寡妇呢，她第二个件事情为我们留下什么榜样呢？我们看见她用有具体的方式来回报主给她的恩典，所以我们蒙恩神要懂得感恩啊，这是非常重要的。在这个撒迦利亚前书第五章第十六到十八节里面告诉我们，我们要常常喜乐，不住祷告，凡事谢恩。我们要凡事谢恩，就是说我们基督徒，我们无论圣经也好，念经也好，我们述算神的恩典，我们要心存感恩。我们感谢神的恩典，主的恩典不得够我们用，但是我们都要觉得恩典超过我们所想求的。好像保罗说，今天我成为何等样的人，都是因为神的恩典而成的。当我们对神恩典的回应是什么呢？我想有四方面。第一，我们要受恩，接受神的恩典第二呢，我们要知恩，知道这是神恩典。第三，我们要感恩，我们要感谢神。第四，我们要报恩，这是我们对神恩典的一个具体的回应。我们看见这个穷寡妇，她用实际的行动来回应神的恩典，她把养生的完全都投上了，她对神的感恩真的留下一个非常好的榜样。我们看见这个穷寡妇为我们留下第三个榜样是什么呢？我们知道他在逆境的时候他虽然在一个并不很富足，他在一个贫困的家庭里面，但是他在贫困时他没有跟人比较，不像不要跟那些好像我们有时候也跟人比较，为什么神赐福给他不赐福我，什么他有这个我没有。很多时候我们跟人比较的时候，我们常说人比人就气死人，但是我们基督徒，我们要以神给我们的满足，因为神在我们每个人身上的带领都不一样。但是我们要深知一件事情，我们的神是最好的神，他为我们预备的都是最好的。还有第二方面，我们要知道我们神永远没有错误的神，神又是为错，那么他就不是神的。我们让人常会错误，但是我们的神不会。所以我们的神，我们主耶稣在我们生命中的带领，我们都要感谢神。因为圣经也好，逆境也好，我们知道对我们都有很好的帮助。我们要这样的态度活在神的面前。当我们在逆境的时候，不要跟人比较。还有我们感谢主，我们看见这个穷寡妇我们看见她虽然家境不好，但是他没有忘记来到神的殿中来敬拜神我们看见这是一件很好的榜样。今天我们看见有好多的人呢，因为常受环境的影响，常常没有来教堂来参加聚会来敬拜。虽然目前我们不能因为这个实际的关系，我们不能来到礼拜堂一同来敬拜神，但是我们可以在家中我们可以跟我们家人一同来敬拜。我每一个礼拜天我就照做敬拜的时间七点半我就穿好像到礼拜堂一样的这个情况。那么我们参加每一次在这个敬拜所提供的一些仪式，我每个礼拜都是这样好像参加崇拜一样，也是一样。我们相信无论我们在哪里，神都与我们同在。而我们看见这个穷寡妇，她虽然生活不好，但是她仍然到神的殿中来敬拜神，所以我们要感谢神。所以在苦境当中，她没有离开神的殿，这是一个很好的榜样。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知道目前的情况，我们什么时候才能够一同聚集在礼拜堂来敬拜神，我们不清楚但是我们知道无论我们在哪里，我们主耶稣也应许我们，有两三人在一起，他就在我们中间，他没有离开我们。我们谢谢主的恩典所以我们可以在家里同样可以
好像来敬拜神的那一个态度跟这个方式来一同敬拜神。我们看见的穷寡妇，她有环境不好，在苦境中当中，但是她没有忘记来到神的殿中来敬拜神。还有我们看见虽然她把养生的都投上去了主耶稣这里告诉我们，他就有两块钱，其实他可以留下一块为自己，或者他要奉献一块，留下一块给自己生活的需要，但是他完全把他两块养生的，就是他就有两块钱，但是他就奉献给主了这里给我们看见他对神有完全信靠的心，他知道神一定会供应他的需要我们也看在马太福音第六章主耶稣也给我们一个非常宝贵的教训他告诉我们，我们天父他养活天空的飞鸟，他照顾野地的百合花，他说何况我们，只要我们先求神的国跟他的义，我们所需要的神都会供应我们了。所以我们要先求神的国跟神的义，我们所需要的神都要加给我们。虽然我们目前处在这个新冠肺炎不是流行的一个很不如意的环境里面，有很多人事业没有工作，有很多人的事业面对困难，有很多人的家庭儿女也面对各样的难处，但是我们基督徒我们要相信一件事情，我们神永远没有离开我们，他顾念我们，因为我们是他的儿女，他怎么样照顾天空的飞鸟野地的百合花，但我们相信神一定会供应我们的需要。好像这个穷寡妇，她把完全养生的投上去了，那么她下一她以后吃什么呢？但是我们感谢主，她相信她所信用的神一定会供应虽然圣经没有记载他以后怎么样来面对他生活的需要，我们相信当一个人全心靠主的时候，主耶稣我们神从来不会亏待他，他一定会满足我们的需要我们感谢神的恩典特别我们从这个穷寡妇的身上，我们发现他真的全心靠主的这一个信心是值得我们效法的很多时候我们的信心常常受环境的影响，但是我们看见这位穷寡妇她没有，所以她在逆境的时候仍然到神的礼拜堂来敬拜神，所以我们感谢神我们看见这个穷寡妇她真的在顺境的时候她蒙恩的时候，她用实际的行动来回报神的恩典，在逆境当中，在不如意的环境里面，他不跟人比较，但是他在最穷乏的时候，他仍然顾念神的教会的需要，把所有的奉献出去，他相信神一定会供应他的需要。我们感谢神的恩典，所以我们看见他物质上虽然穷乏，但是他的心灵是非常富足的，所以我们感谢神的恩典。主，我们也我记得马丁路德曾经讲过一句话他说上帝啊，你创造了我们，他说你在我们内心留下一个空缺，然后这个空缺世界任何的事情都不能填满的，就你能够满足我们心灵的需要。我这句话很有意思我们看见今天我们住在这个科学昌明的时代知识爆炸的世界，人类享受到顶峰的时候，但是我们发现今天世界的情况是怎么样呢？我曾经从一篇的文章看见一件事情，就是今天犯神经病的人越来越多还有呢这个自杀的人越来越多自杀考第一名的是哪里，哪一个国家呢？是在日本这是在一个文章里面所讲的。我们日本是一个非常进步的国家，物质文明的国家，为什么日本人自杀人这么越来越多
啊，就是告诉我们哈，物质不能够满足我们心灵的需要。一个人不认识神，个没有神在他的心中，他永远不会满足的。主，我们感谢神恩典，就主耶稣我们的神，才能够满足我们心灵的需要。虽然今天我们基督徒可能活在穷困当中，好像这个寡妇一样，但是他心灵是富足的。我们感谢神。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包括今天我们活在这样的时代里面，我们真的要效法这个寡妇，她为我们树立一个非常好的榜样啊，让我们在神的面前检讨我们自己，我们是不是有把神放在我们生命中、生活中、家庭的首位，让神做我们的家主，好像这个寡妇一样啊，她的丈夫离开她，他们她啊人生当中也非常痛苦的一个遭遇，但是她有神，她是神放在首位，这是非常重要的，这是我们一个基督徒应该效法的。还有我们看见她蒙恩，也懂得用啊实际的方式来回报神的恩典，也是我们基督徒应该效法的。还有我们看见他逆境的时候，他不跟人比较啊，没有看见他这个人这样好，为什么不好？神为什么祝福他不祝福我？他没有，他以神给他的为满足，这是我们应该效法的。还有我们看见，虽然他把他养生的头上去了，他下一餐吃什么，他知道神一定会供应，所以他有坚定的信心，相信神没有忘记他，神一定会给他所需用的一切。同样我们目前所面对的环境，这个新冠肺炎这是普世的一个灾难，特别印尼也非常严重，但是我们基督徒我们感谢主，虽然我们在一个恶劣的环境里面，我们有看见好多人，好多基督徒他们没有工作失业，有的基督徒他的事业也面对困难我们也看见有些家庭儿女他们也面对好多的难处，但是我们要相信一件事情，我们的神与我们同在，在难处当中他一定为我们开路，我们在缺乏当中他会供应我们的需要，这是我们每个基督徒常常有的经历。我们要全心信靠神，因为我们主耶稣告诉我们，只要我们先求神的国跟神的义，我们所信用的天父要加给我们了。所以主耶稣说，不要为明天忧虑，明天既有明天的忧虑，一天的难处一天当就够了。我觉得这句话非常宝贵，我们感谢神恩典，我们看见这些穷寡妇真的为我们留下一个榜样，虽然他物质上不富有，但是他的心灵是富足的。我们感谢神，我们有主，我就必万事助。我们在提摩太前书那边也告诉我们我们金钱加上知足的心就是大力了。什么叫大力？就运动不散，英语文叫运动不散。我们有金钱加上知足的心就是大力了，我们感谢神恩典，让我们靠主过一个知足的人生。我们求主帮助我们虽然我们目前的情况是那么的令我们担忧，但是我们相信神是掌管万有的主。既然神许可这个新冠肺炎临到我们人间，现在可以说这个是普世的灾难，我们印尼也免不了这样的情况，但是我们相信一件事情，神是有主权的神，神也有恩典的神，所以我们相信有一天这个新冠肺炎一定会从人间离开，我们可以过一个正常的生活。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今天我们从这个穷寡妇的身上真的我们学到一些很多宝贵的一个树林的这个经验，让我们真的可以实践在我们的生活中，让我们可以靠着主的恩典度过我们每一个不同的环境所面对的各样的事情。我们要相信好像使徒保罗告诉我们，主的恩典够我们用，是的，主的恩典够我们用，我们感谢神的恩典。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今天我分享的信息，我相信每个同工弟兄姐妹听了以后，求圣灵帮助我们好思想，
审查我们自己，从这篇信息里面神要对我讲什么话啊？从这个穷寡妇的完全的奉献的事上，我们可以从其中得到什么教导，所以我们为自己祷告。所以这时候我们安静在神的面前，我们为自己祷告啊，求主帮助我们，借着这篇信息，让我们好像这个穷寡妇一样，虽然她面对人生一个惨痛的经历，她的丈夫离开她但是她知道主永远没有离开她，她把主放在神，放在她生命中、生活中，她的家庭的首位把神放在第一，这是我们应该有的态度。还有我们蒙受的恩典，我们要知恩而懂得报恩。我们在不如意的环境里面，不要跟人比较，但是我们在蒙福之中，我们应该用实际的行动回馈神的恩典。我们也相信神没有离开我们，在任何的处境里面，神一定会供应我们一切的需要，因为神看顾天空的飞鸟，照顾野地的百药花，神也会看顾我们。所以我们为自己祷告，就给我们坚定的信心，靠主了面对这样恶劣的环境。我们低头在神的面前为自己祷告。亲爱的天父，我们感谢你，特别今天我们借着这篇的信息，特别借着这个穷寡妇他怎么样全人摆上奉献的这个榜样来教导我们。主啊，我们知道这个穷寡妇在物质上虽然没有不富足，但是他在心灵方面他是富足的，因为他有主。我们感谢神，保罗今天的信息能够帮助我们在座的所有的弟兄姐妹，让每位听见的同工弟兄妹在这篇信息里面都可以得到造就。求你怜悯主耶稣，我们知道你怎么爱我们，赐福我们前面的道路，保守我们个坚定的信心，让任何的处境里面我们仍然专心仰望依靠你，因为你从来没有离开我们，你的恩典不能够我们用，并且超过我们所想所求的，你的能力在我们软弱的上显得更加的完全。我们谢谢你，主啊，求你施恩祝福我们所有同工弟兄姐妹。这是我们要奉你特圣的名，为在我们中间的会友，有难处、有重担生活贫困的、失业的，或者事业有难处的，或者身体有病痛的，我们奉你名为他们祷告。主啊，求你纪念他们，让他们有坚定的信心来依靠你，因为你从来没有离开我们，你常听我们的祷告，在难处中你为我们开路，当我们缺乏中你会供应我们的需要，你是满有恩典慈爱的神。所以为我们所有的会友，为他们的家庭、儿女、事业、工作在你面前向你求恩，特别奉灵名为那些身体软弱的弟兄姐妹，求主伸出你大能所的医治，让他们经历大能医治，有健康的身体。特别为一些哀伤的弟兄姐妹同工，求你安慰他们，就求你施恩祝福我们每位在你面前你的儿女们。主啊，我们谢谢你听我们的祷告，保佑我们今天我们所听的信息成为我们生命中、生活中我们家庭一切的祝福，让你名得着荣耀。我们谢谢你听我们的祷告，我们将仰望祈求是奉耶稣基督圣名求的，阿们。我们谢谢张永平牧师给我们传讲的信息，接下来是接收弟兄姐妹的奉献。我们来唱一首诗歌，不尽的感恩。我要欢喜的感恩，从上而来的恩惠，全部都是你所赐，对我全力。
荣与主，荣耀的主，我爱你，你是如何的美好，与我谈话同行走，直到永远。感谢，我要真心真感谢你，赞美，我赞美崇高的生命，敬拜，我敬拜圣洁的上帝，无论我的情况如何，我要诉说你的恩典，在我心中，我有欢喜的感恩，从山而来的安慰，全部都是你所赐，与我全有益处。荣耀的主，我爱你，你是如此的美好，与我谈话同行走，直到永远。感谢，我感谢你，真感谢你，赞美，我赞美崇高的神明，敬拜，我敬拜圣洁的上帝，无论我的情况如何，我要诉说你的恩典，在我心中。接下来我们为奉献祷告。慈爱的天父，爱我们的救主耶稣基督，你知道我们的需要，更知道我们的光景，因为每样恩典都是从你而来。这时我们众弟兄姐妹存着感恩的心奉献，求主洁净，求主悦纳，求主使用，求主也纪念弟兄姐妹的爱心，赐福与弟兄姐妹的家庭、工作、事业、儿女们都在你面前蒙恩。祷告感谢祈求，奉主耶稣基督名求，阿们。接下来是区会消息的报告。耶加达基督徒会堂区会信息。第一的，请要在本教会举行婚姻典礼的准夫妻所需要的条件，可以到耶加达基督徒会堂区会的 Instagram 私交媒体账户寻看 synod_gereja_kristen_jakarta。 第二个消息，我是基督门徒信徒培训班，2020年12月30日星期四晚上7点，第三季我是基督门徒信徒培训班的主题为基督借国子的障碍，就是撒旦及其影响。第二段，第一期由马波比牧师服侍，第二期由傅国峰牧师服侍，请参加第三季的信徒训练班的学员做好准备，并准备参加。Shalom orang tua sekalian. Firman Tuhan dalam Mazmur 127 ayat 4-5. Seperti anak-anak panah di tangan pahlawan, demikianlah anak-anak pada masa muda. Berbahagialah orang yang telah membuat penuh tabung panahnya dengan semuanya itu. Ia tidak akan mendapat malu apabila ia berbicara dengan musuh-musuh di pintu gerbang. Anak-anak usia dini merupakan generasi yang perlu disiapkan untuk menjadi pemimpin kelak.
Memberikan pendidikan yang terbaik kepada anak usia dini merupakan cara yang tepat untuk menyiapkan mereka menghadapi tantangan di masa mendatang. Pendidikan sejatinya tidak dapat dihentikan oleh berbagai kesulitan seperti di masa pandemi COVID-19 ini. PAUD Kristen Imago Dei hadir untuk menjadi rekan sekerja Allah untuk mendidik, mengarahkan peserta didik agar menjadi pribadi yang sesuai dengan struktur dan arah menurut rancangan Allah di dalam seluruh aspek hidup untuk mendatangkan kebaikan bersama yang memuliakan Allah. Khususnya di masa pandemi ini, PAUD Kristen Imago Dei tetap setia bekerja sama dengan orang tua, memberikan pelayanan pendidikan bagi peserta didik. Mari bergabung bersama kami. Bersama-sama kita membangun generasi berilmu, berkarakter Kristiani.这是今天耶加达基督徒会堂聚会的信息，谢谢弟兄姐妹们的关注，愿主耶稣赐福大家。接下来我们唱三一颂，唱完三一颂，我们请以热心牧师主导。 弟兄姐妹，我们仍然站立，预备我们的心来领受上帝的祝福。愿主耶稣基督的恩惠、父神的慈爱、圣灵的感动与安慰，常与你们同在，从今时直到永永远远。阿门。 请坐，默祷散会，上帝赐福你们。